说黄河是母亲河，原因是看得见的。在黄淮海平原的上空，一眼就可以看懂黄河孕育大地的方法。它送来了水源，还送来了沃土良田。这段黄河刚刚离开黄土高原不久，它携带的泥沙在原野上平铺开来。久而久之，泥沙铺出了适宜耕作的土壤，流水又方便灌溉。早到大约距今9000年到7500年前，我们的祖先就已经在这里繁衍生息。然而，泥沙如果不停地沉积，会让河槽过高，导致汛期的黄河泛滥成灾。人们居安思危，几千年来一直想方设法解除黄河带来的危机，巩固城池和堤坝，打造成排的钉子形坝保护河岸，依靠2001年竣工的小浪底水利枢纽，人们建起了一套治理开发黄河的关键工程。每年黄河汛期来临之前，小浪底大坝上的游客最多，人们远道而来，只为一睹小浪底这一刻的巨浪滔天。每秒数千吨水倾泻而下，游人即便带上雨具，也无法避免黄河之水天上来。不过，调水调沙的重要工作就藏在这场持续数日的壮观景象背后。通过对水流复杂情况的测算观察，依靠上下游多个水利设施联合作业，人们让黄河的水与沙在动态中被精准控制，在找准时机让它奔泻而出。沙与水的默契在这里达成，随着一次次释放喷薄，让黄河全线得以疏沙入海。中原大地宽阔平坦，所以黄河穿越河南的路线也才弯曲直。即便如此，河南还是将超过700公里的黄河揽入怀中。自古以来，逐水而居的人们就在黄河附近建立城市。开封是一座离黄河很近的城市，这里也是北宋的都城所在。开封有个包青天，这里的包公每天9点准时打开开封府门，迎接四海宾客。这样的表演虽然每天重复，但总能吸引游客前来。看看这位包公的脸够不够黑。从白天到黑夜，每一个来开封的人都能在这里穿越古今。北宋开封的生活被一幅《清明上河图》细致描绘，
那时候古人的闹市区就已是人声鼎沸，接踵摩肩。下的街道迅速被人们填满，清明上河图中人物的数量不过1000左右，而今天的开封夜市更叫盛况空前。当饮食成为流行文化，人们司空见惯的现代生活也可以燃起一座古城的人间烟火。不胜枚举，但没有一座古城敢轻易炫耀它的年岁。商丘古城曾一度被认为是座明清时期的城池，直到上个世纪90年代，考古学家看见了一张古城的航拍照片，于是看穿了这座古城的前世今生。随后考古人员在它周边依次发掘出了它在宋朝、隋唐、汉代和西周时期的城市遗迹，一下就把古城的历史向前翻了2000多年。商丘的考古至今还没结束，它的历史也更加悠远，因为考古人员已经发现了新的线索。在古城西南3公里处有一座观星台，历史上它几度被毁，又几度在原址上被修补起来。观星台的名称曾经就叫商丘，可见整个商丘城的来由都与它有关。距今4000多年前，人们为纪念燕伯建造了它。燕伯是商族部落的始祖，因此考古人员相信他们能在商丘找到更多商代乃至更早的历史遗存。真实的遗存哪怕不完整，也能够帮助考古人员准确追溯我们祖先的文明。从殷墟遗址出土的龟甲上，人们发现了商人刻下的甲骨文，土夯的墙基也证明商朝大都城的存在。商人在此留下的文明，从每一处痕迹里都能看见。人们把出土文物安放在博物馆，连缀出古代中国的样貌。有些文物能放进博物馆，还有一些是放不进的。因为有了黄河与中原，有了太多历史，这片土地本身也成了文物。